来，我们有请下一位。黄蓉，女，30岁，山西人，中国传媒大学播音系专业。Hello， 大家好，我是黄蓉，来自山西大同，今年30岁，毕业于中国传媒大学播音系，非常开心能够站在非你莫属的舞台上，然后也非常幸运的能跟所有优秀的各位企业家们还有涂老师沟通一些心得和能够学习到很多的知识，非常开心。来，把简历给我。涂老师，我不是黄蓉。我没有武功，哈哈，你有武功吗？并没有。啊，看样子你父母有个武侠梦。其实他们只是喜欢看武侠。哎，靖哥哥呢？我也在找他。哦，还没找到。啊，对的。哦，没事，黄蓉还有杨蓉陪你。谢谢。好，我们聊一下黄蓉。黄蓉今年是30岁。不，我是今年毕业多少年？毕业有一阵子了。有一阵子是多久了？对，因为是这样的，我之前本来是去学的表演，然后呢，但是当时是年龄小，后来年龄大了以后又重新回去学的播音系。哦，所以应该是有4年半的时间。那从那个演员到播音这个转变是因为什么呢？我其实想去学播音的这个原因是因为我觉得在台词上面可能会有更多的一些提升。那你印象当中最喜欢的影视剧当中的台词，能够我们随便来一段吗？哦，这个真的是记不起来，一段都没有。本来说你可以展现一段是给你加分的，但是你忘记了，那就算了。那就咱们这个就当做没有提过。那所以你现在，你又学了播音系，你又学了表演，那你今天来找哪一类的工作呢？我想找影视类的工作。哪个岗位？主持人，因为我觉得我性格可能比较开朗一些，一边提升自己吧。就是我想做到制片人的这种位置。自己参与制片过的一些这个短剧也好，长剧也好，做过没有？对，有过。来，把作品说给我们听一下，看我们听过没有。其实搜索百度《武媚娘传奇》黄蓉，就是都会有我曾经的这些链接。哦，不好意思啊，我还没有看到他的专业，但是我不知道为啥，那个涂老师刚才您跟他对话的时候，我有一种听明星采访的感觉，就是姑娘的专业我还没有读出来，但是起范儿。听着特别起这个起范儿。他说你起范儿。涂老师，因为主要是涂老师带的好，节奏特别好。那我问一下，你最喜欢的制片人是谁？你最喜欢的演员是谁？一个国内的，一个国外的。哦，国外的那个杜老师，我必须得承认一下，国外的话这方面我实在是知识非常欠缺。但是国内的演员的话，比方说我喜欢刘嘉玲。他说制片人。制片人呢？制片人的话，我这个真的好说吗？就站在这个舞台上，我感觉可以说没关系啊。问题啊，你喜欢谁？制片人？王晶。我先问一下，你们有没有招这个制片人的岗位？我们没有制片人的岗位，但是我们有策划呀。我们的活那个短视频的策划与制片，你考虑吗？考虑啊。也考虑。你要去薪酬多少？我写的薪酬好像并不多，因为我想在这里再表达一下我的想法。因为就是喜欢这个舞台，然后这个舞台给我机会让我站在这边表达一个求职的一个意愿和想法。那么这个薪资我并没有写的很高，就是在我的简历里，我的想法是我们简历上面写的是多少？2万。对，我正好说。谢谢。是因为我觉得一呢，表达我的诚意，因为我自认为我很多地方是不足的，所以我非常希望就是说可以找到我意向当中的职位，然后希望可以能多多学习吧。黄蓉，我想说哈，就是咱们好好聊天，好好的求职，把你的假笑，和你的就是这个左顾右盼的这种神情稍微收一收，就像小月说的起范儿一样、就是。我会觉得我是一个娱记，我特别我不是一个招聘的，对，是吗？这个不好意思，我解释一下，还有抱歉，还有假谦虚也收一下。表现得非常的不真诚。其实我觉得他挺真诚的呀，我真的觉得我装得很真诚，那其实非常的不真诚。就 是吗？有几个简历的问题，我想问一下这个黄蓉。好呀，是这样，就是因为我看到您的那个学历是在2014年在传媒大学，对吗？对。其实您的工作经验是从哪年到哪年？因为工龄写的是5.5年，但是从经历上我看2010年就开始了。是这样的，5.5年刚才是因为直接写的是现在的拍戏的时间，就是我后期一直在影视类的行业里，因为我今天想主要过来求职的是影视类，所以直接写了影视类的5.5年。好，那在传媒大学之前您的学历是什么？之前因为年龄小去学表演的时候，然后我没有学历。初中？对，高中。对，高中。
高中正上来的，对吧？所以2011年做人事主管，这个应该是您高中学历应聘上的主管岗位。嗯，对，没错。那个时候已经挣到了薪资12000，人事主管。是一步一步做上去的，1.5年的时间。就是这个12000是每个月的月薪，是在9年前就做到的。嗯，对。如果说您的学历是高中啊，用了不到1年的时间做到主管，而且给到12000，这个确实是市场上挺高的，一定意味着您在绩效上有很好的表现。那你可以讲一讲您在这方面做了啥，这也是一个真实的这个能力的显示吗？我可能胆子比较大，就是觉得我性格开朗，公司的老板他觉得我不想去销售的这个岗位，那么肯定是来公司这块本来学表演出身，那么肯定是想学习一些别的，所以才会其实培养了我一阵子的时间。我之所以问你，就是想让你讲到你人事主管的职责，以及你为公司产生了哪些人事方面的绩效。人家今天又不是面试人事主管。对，我其实不是面试，但是履历要真实嘛，然后所以说你要、我解释一下。是这样的，就是以人事部的主管进去的，但是本来是去应聘他 China Joy 展会的模特。咱们简单点说，姑娘，12000这一个月，在这一个月里面，你的工作职责是什么？下属分公司的人事部主管。不是，你说一下你具体都做了什么？就你一直在讲你的岗，那个岗，你到底工作内容是什么？但是我刚才觉得就是已经讲了这个流程的时候，就是哪一个环节出现了疑问。姑娘，不要顾左右而言他，就你挣了12000，如果是你堂堂正正凭本事讲出来就好了嘛，对不对？对，我十年前我就做这个，我也没拿那么高的工资啊。哎，你那个你做过短片的策划吗？这个没有。那你觉得你以前做这些工作经历，如果要做短视频的话，你有哪些能力可以平移过来？我感觉啊，就是我现在知道的范围，我觉得我能够做到的可能是一个整体的一个方向的把控。影视剧以外其他的工作考虑吗？比如说像小叶那儿的活动策划之类的考虑吗？这个不太考虑了，就是一定要与影视剧或者短视频相关啊，是这意思吗？对，是的。好吧，来，第一轮选择去火流。哦，红红的。他的行为举止语态让你找不到他一丝的不正常，但你又总觉得是怪怪的。但是呢，这说话就比较费劲，所以今天面试是这样的一个结果，也就是大家可以预期的，但没有关系。嗯，啊，希望你能够找到好的工作。好呀好呀，谢谢，再见，涂老师。然后谢谢各位，感谢。对于今天现在这个结果，其实我并不是特别在意，因为我比较珍惜的是能在这个舞台上跟大家一起交流学习，这也是我来到这个舞台上的目的。